沈之鸾，很疼吧？同为爹爹的女儿，凭什么你生来就有百鸟齐鸣，命格高贵？凭什么你能做太子妃，而我只能做个端倒水的贱婢？爹爹的女儿，你之鸾，要怪就怪你挡了娇娇的路。从今天起，她就是沈家唯一的大小姐。老先生，黄河决堤，我夫人生死未明，求您出山，只要能救她，要我的命都可以。楚怀瑾，你来晚了，我师父3天前已经咽气了。不过，他下黄河寻龙点凶、阴阳捞尸的本事，我学了个10成10。只是，太子殿下，阴阳界的买卖，你付得起代价吗？你付得起代价吗？只要你肯出手，黄金1万两，加官进爵，本宫绝不食言。之鸾，天上地下只有一个沈之鸾，我愿以1万两黄金为聘，娶你为妻。那我要是死了呢？你会不会拿着1万两黄金去娶别人？不许胡说！你要是死了，我为你守一辈子官夫，等你转世投胎。一语成谶，你风风光光娶了那个毒妇，恩爱10载，却认不出枕边人是个冒牌货。楚怀瑾，你这深情真叫人恶心。奇怪，这手骨的触感为何会如此熟悉？姑娘，人命关天，要是娇娇出了什么差事，我也不活了。你叫他什么？我的夫人本名沈之鸾，娇娇是我们2人私下里的爱称。原来，当年冰河之下，我听到的不是幻听。殿下，这1万两黄金，你还是留着给他买口好棺材吧。你放肆！我说，这忙我帮不了。捞尸人只管渡船捞尸，救不了活人。这太监，你到底是谁？滚！你！
求你帮帮忙吧！娇娇从小锦衣玉食，没吃过一点苦，她怕黑、怕冷、怕打雷。黄河水那么冷，她的身子怎么受得住啊？受不住吗？黄河水那么冷，剥皮操筋的痛，我不也生生忍过来了？沈之伦，很疼吧？你娘仗势欺人，我才是这沈府正正经经的大小姐。你把我娘怎么了？那个老人，他已经没了，现在轮到你了。孩子，因果有报，时机未到，你先沉住气，再等等。这一等就是10年，等到师父去世，等到我成了这世间最后一个捞尸人，这份恨意一刻未曾显穿，直到这场大雨让楚怀瑾像条狗一样求到了我面前。哼，殿下既然对夫人情深意重，这水流的再急，你为什么不自己跳下河去救他？这差事我接不了，尊驾另请高明吧。大胆贱民！你知道我是谁吗？我乃当朝。我知道。生死有命，这就是他的命数。殿下，您千金之躯，何必和这种安杂低贱之人废话？对付这种不识抬举的贱民，就要用特殊的法子。沈从月，这10年，你踩着我的血肉骨血，仰仗着那场偷梁换柱的婚事，飞黄达成了掌管百官和牢狱刑法的当朝首辅，这父女俩还真是一脉相承的狠毒。都说丑女多作怪，你这妖妇生得丑陋无比，心肠果然也格外歹毒。不过，老夫今日不想为难你。慎行思，你不敢杀我。你说什么？我师父死了，我就是这世上唯一的老实人。这黄河的水龙王只认我的拜帖。得罪了我，你女儿的尸体，这辈子生生世世都别想从江底捞出来。重金之下，必有勇夫。老夫实打实的真金白银砸下去。不过到那时，你的这双手
也就彻底废了。你说，老夫是先断你的手好呢？ 10年前，你们一寸寸敲断我全身的骨头，那些碎骨直到今天都在阴风细雨中隐隐作痛。正因为我经历过真正的地狱，不怕死的人确实有很多。下河捞一具死尸，只要钱给够，谁都能干。但是，谁都能干。但是，这世上。 能让江底的死人起死回生的，只有我。师傅临终前，将失传已久的鬼门13针全盘传授于我，只要是死在黄河水里，且不超过3天的人。 我都有办法从阎王手里把人抢回来。你说的可是真的？这是东宫令牌，剑牌如剑骨。只要你能用鬼门13针，就会佼佼。这世间，无论你想要什么，金银珠宝、高官厚禄，姑全都能给你，全都能给你。10年前，我亲手编织了这枚同心结送给他。10年后，绳子褪了色。 曾经那个发誓非我不娶的爱人，也早已面目全非。他拿着我给的定情信物，在求我救那个害我全家的毒妇。如果我说。 我想要的只有一个公道呢！我想要的只有一个公道。唉，看你这副样子，也是个可怜人。若非身负奇缘，走投无路，一个姑娘家又怎么会来这黄河口当捞尸？ 黄河口当捞尸，起来吧！只要你救回娇娇，不管你有天大的冤屈，本太子都为你做主。为我做主，害我全家毁我一生的罪魁祸首。 如今竟然站在我面前说要为我做主，这真是世间最大的……你笑什么？太子对太子妃还真是一片痴心，情深意重啊！可惜，这个忙我还是帮不了。这黄河里的死人，哪怕是贩夫走卒、平头百姓，我都可以救，唯独他沈娇娇，我绝不救。好大的胆子！ 竟敢屡次3番戏弄本太子！好，你不识抬举是吧？姑有的是办法，让你乖乖听话。来人，退！楚怀瑾，你疯了！那都是你的子
灭！都说当今太子爱民如子，可一个对20年青梅都能痛下10手的人，怎么可能真正心怀苍生？他远比我想象的还要残忍无情。殿下英明，对付这种刁民，唯有雷霆手段。这10年，因为捞尸手身上的尸臭和阴气，我们受尽了世人的白眼与驱赶。只有这个村子的人，他们心善，不仅收留了我们，还在师傅下葬那天帮我抬棺。他们都是最好的人，怎么能因为我落得这种……我要杀了！我去捞人，我去救沈娇娇，求求你们不要再，求求你们不要再牵连无辜了。这就对了，早知如此，何必当初呢？带走！开始吧，小姑娘，这满村老小的命，还有你后半生的荣华富贵，可全看你能不能把太子妃全须全尾的捞上来了。在这样的暴雨天眼下黄河，无疑是将半条命交给了鬼门关。可是楚怀清，你们逼得我没有退路。如果我能救回你的心上人，你真的能放了他们所有人吗？哼，那是自然。孤向来一言九鼎，言而有信。言而有信。若真是言而有信，你当初就不会背叛我们的海誓山盟，去爱上沈娇娇。你这种虚伪至极的人，只配下地狱！你干什么？太子殿下，那就劳烦您陪我一起下地狱吧！殿下！大胆刁民，竟敢谋害当朝太子！你是要造反吗？放箭！快给我放箭！我回来了！我不仅要杀他，我还要杀你！首府大人，你好好睁开你的狗眼看看，你还没认出我是谁吗？爹爹，你是？我就是10年前那个被你偏心、毁了容貌、亲手打断双腿的小女儿沈之伦。苍天有眼，让我化作这黄河里的水鬼，从地狱爬回来，找你们追魂索命了！
这不可能，这绝不可能！全身骨头尽碎，丢进这团结的黄河里，沈之鸾早就该死了。在那样的情况下，你怎么可能活下来？起死回生，是鬼门13针，是那个老东西用鬼门13针把你救活的。鬼门13针确实能起死回生，可那尸骨追心的代价，根本不是人能承受的。我在那口棺材里足足躺了半年，我清清楚楚地感受到针尖在体内游走。师傅耗费了1年多，才将我那一寸寸被打碎的骨头重新接上，修复我受伤的皮肤。我活下来了，却也成了一个终日与尸臭为伴、矮小跛脚的怪物。现在你应该知道我的本事了，把岸上无辜的村民全都给我放了！只要他们安然无恙，我就能把楚怀金和沈娇娇从鬼门关拉回来，带到你面前。否则。太子与太子妃双双殒命，谋害当朝储君的诛九族大罪，就要全落到你这位首辅大人的头上。沈从月出身微寒，能有今天的权倾朝鲜，全仰仗楚怀瑾和那场偷梁换柱的婚事。如今3人同行，太子若死，皇上的雷霆之怒他根本承受不起，前途毁于一旦不说，连命都保不住。放人！快给老夫放！快给老夫放人！统统松绑！人老夫都已经放了，这下你满意了吧？我知道你因为当年的事心生怨恨，有什么不满就冲老夫发出来，不要牵连无故。死过一次的人冷如冰霜，比谁都渴望活下去。这10年，我苦练水性，能在黄河底闭气半个时辰。可这吃人的黄河，要捞个人谈何容易？太子殿下，太子殿下捞上来了！沈之鸾，你是不是嫉妒娇娇，所以故意在水下拖延时间？哼！我警告你，如果你真的这么放不下楚怀清，看在你捞人有功的份上，老夫可以收你为义女，为你编造一个全新的身份，送进东宫给太子做个妾室。但是，太子的正妻之位，永远都只能是娇娇的。你休想染指分！娇娇，爹这一生最大的遗憾，就是没能娶你娘为正妻。这份愧疚，爹要千百倍的弥补到你身上。爹就算拿整个家族去冒险，也一定要送你坐上太子妃的宝座。之鸾，身为未来的太子妃，你要端庄持重，莫要给姑丢脸。遇到沈娇娇，她什么底线原则全都没了。为了她，她能低3下4，也能出手伤人。哼，怎么不说话了？还以为你多有骨气，原来和你那个出身草莽的娘一样，都是贪慕虚荣、贪权贵的浅薄之辈，连眼下的仇恨都不管不顾了，真是可笑！心思丑恶的老狗，看
看什么都是恶毒的。我救楚怀清、寻沈娇娇，不是因为留有旧情，我是要留着你们这几条贱命，做一场惊天大戏，让所有伤害过我和阿娘的人全都付出千百倍的惨痛代价。舅舅！我的女儿，我可怜的女儿啊！你怎么能这么狠心，就这么丢下爹爹一个人走了？你让爹爹怎么对得起你阿娘？怎么对得起这些年对你的辛苦栽培啊？试图对你的辛苦栽培啊！试图在那老泪纵横的脸上寻找哪怕一丝一毫曾经属于过自己的印记，没有，一点都没有。他从没有为我流过一滴眼泪，更不曾如此伤心过。哪怕是阿娘死的时候，哪怕是他亲手打断我全身骨头的时候。爹爹，我也是你的女儿啊，我也是你从小看着长大的，你也曾把我扛在肩头，教我读书写字。我死的时候，我阿娘死的时候，我阿娘死的时候，你这颗心里就不曾有过一丝一毫的难过吗？闭嘴！现在是说这些废话的时候吗？你刚才不是说你能让死人复生吗？你不是会鬼门13针吗？快动手，快点救回我女儿！她是你的亲姐姐，你不能见死不救。要是你救不活娇娇，老夫一定将你千刀万剐，让她拉你陪葬，拉你陪葬！好，心中的最后一个答案我得到了。生育之恩，这条命我也还了他。我沈之鸾再也不欠沈家任何东西。从现在起，属于我的复仇正式开始了。你干什么？还不快施针！我在黄河底寻他们时，受了水鬼的反噬，伤了心脉。你什么意思？意思是，我现在剩下的力气只能救一个人，是救你那新阶阶上的宝贝女儿沈娇娇，还是救能保你前程似锦的太子楚怀瑾？首府大人，你自己来选。你说什么？沈之鸾，你的心思怎么这么毒？娇娇是你的亲姐姐，怀瑾是你的贱死，娇娇是你的亲姐姐，怀瑾是你的见死不救，竟然还以此来要挟亲生父亲！这世上怎么会有你这种罔顾人伦的畜生？罔惧人伦，这4个字从你嘴里说出来，真是滑天下之大稽。沈娇娇在水里泡得太久，今天正午就是她还魂的最后期限。如果你不能及时做出选择，那你就是那个为了权力亲手害死她的罪魁祸首。河水奔流，时间流逝，一个是心上人留下的孤女，一个是自己的前程富贵。这对贪恋权势的沈从月来说，无疑是割肉剔骨的折磨。可是，留给他的时间真的不多了。救太子！看，再深的感情也比不过自己的权势富贵。当年他会为了富贵抛弃我阿娘，现在也会为了前程放弃他最爱的沈娇娇。这就是我那好爹爹的真面目。好，如你所愿。
我就是沈之鸾。沈之鸾，你究竟是人是鬼？我是人是鬼这个问题，我也想了很久。民间称呼捞尸症为水鬼，因为我们常年与尸体打交道，早没了活人气息。我被最亲最爱之人联手杀死。重要的是，我是因为什么变成今天这副鬼样子的？民女沈之鸾拜见皇上，求皇上为民女含冤惨死的娘亲主持公道。皇上，父皇。你这丫头还真是聪明。哎，朕上次见你还是在宫宴上，多么名动京城的小姑娘，怎么搞成了这般模样？沈爱卿，你的心可真够狠呐！皇上，你怎么会在这里？哼，朕一直都在。从太子下令屠村，从你在村子里耀武扬威的时候，朕就已经在看着你们了。是你做的，是你故意设计害我！之鸾，为师打探到，皇上近日将微服私访，巡视黄河水患，必经此地，这是你讨回公道唯一的机会。没错，是我。这黄河之灾是天灾，不敢去换上刀然找我老赶妖，更是自寻死路。我太了解皇上的脾性了，所以故意激怒，让皇上亲眼看清你们这群虚伪之徒，屠戮子民、罔惧人伦的真面目。我的目的达成了。至于沈娇娇，从头到尾我就没打算救活她。包换子的最强铁证。来人，把这群欺君罔上的畜生给朕拿下！是。皇上饶命啊！臣是冤枉的。冤枉！狸猫换太子，残害亲女，你可知欺君罔上是何等死罪？皇上明鉴，老臣也是迫不得已啊！我这个二女儿自小性情顽劣，粗鄙不堪，老臣是担心她玷污了皇家门楣，所以才出此下策。老臣对大家痴胆终生，天地可见啊！沈从月，沈芳姐。此女命格贵不可言。在那个家里，沈娇娇比我更像是她的女儿，她可以肆意任性，我却只能循规蹈矩。我以为只要我足够努力，就能换来爹爹的一丝疼爱，可原来不被爱的孩子做什么都是错的。沈娇娇轻飘飘一句话，就能夺走我拿命换来的一切。住口！之鸾这孩子是何等品行，朕自小看在眼里。可惜了这么好的孩子，居然投胎到了你这种畜生的家里。朕不想听你这些废话。来人，将这废太子和沈从业押入死牢，严加审问。
务必将他们这些年的贪赃枉法、龌龊勾当，一五一十给朕撬出来！父皇，父皇开恩啊！皇上饶命啊！皇上！皇上，这假太子妃的尸首该如何处理？丢入乱葬岗，为野狗，别玷污了皇家的岗，为野狗，别玷污了皇家的门楣。遵旨。这一切孽缘，皆因朕当年那句命格之说而起，苦了你了，孩子。朕看你这一身傲骨和绝世的本事，留在这黄河边做个捞尸人，太可惜了。跟朕回京吧，脱胎换骨，好好为国效力。民女叩谢皇天恩典。这次的案子审理的极快，皇上早已对太子结党营私深感不满，借此机会雷霆扫碎。朝中太子党被一网打尽，京城菜市口流出的鲜血染红了半条黄河。太子与首辅被判秋后问斩，凌迟处死。你来了，城西有位老神医，擅长驻颜之术。我被抓前派人打听过了，他能治好你脸上的伤疤。等伤好了，你就忘了我，好好生活吧。太子殿下，我以为你临死前见我是要跪在地上求我帮你脱罪的。我犯的错罪无可恕，芷鸾。这段时间在死牢里，我总会想起我们年少时的回忆。我也不知道自己当时怎么就被迷了心窍，居然会对你做下那等禽兽不如的事。现在冷静下来想想，只有你才是我楚怀林唯一的良配。迟来的深情比草贱，如果他没有爱上沈娇娇，我本会倾尽全力辅佐他，成就一段佳话。可惜他不仅没经得住诱惑，这些年更是卖官鬻蓝，强取豪夺，罪孽罄竹难书。即使没有我，他也绝不可能善终。太子殿下，自我感动就留到地下慢慢回味吧，连一丝留恋都没有。你的报应我已亲眼见证，这辈子我们都不必再见了。沈之鸾，你不忠不孝，你这个逆女，你不得好死啊！我为阿娘修害了陵墓，为她讨回了半生公道。我将师父风光大葬，将他鬼门13针的绝学载入大夏史册，名扬千古。我沈之鸾一生行事，自认问心无愧。只不过，我所忠所孝的，绝不是你这种背信弃义、杀妻灭女的畜生！过往的至暗时刻已尽数尘埃沉泞。从此以后，世间再无黄河底挣扎的水鬼，只有重获新生、权倾称帝的大夏女官沈之鸾。我会带着他们的份，在这天地间痛痛快快地活下去，